人生感悟，解读生命的意义。心脏逢寒暑假，他都要去名山大川写生作画。这一次，他来到堪称胜景的茶尔山，面对眼前的悬崖峭壁、参天古木、飞瀑流泉，他不禁喜出望外，当即在此支起简易帐篷住下来，日出而作，日落而归，作画不辍，流连忘返。近日他注意到巍峨的西峰峰巅是茶尔山最早沐浴晨光的地方，在那里画日出无疑是最佳选择。这天拂晓，晨光尚浓，他就背上画夹走出，直奔西峰而去。走着走着，忽闻潺潺流水声，原来是一条小溪挡住了去路，溪宽数尺，奋力一跃，似乎可以越过，入溪烫水，似乎可以涉过。然而晨雾朦胧，数尺之外，土石草木皆影影绰绰，虚实莫测，他不敢贸然过溪。正犹豫间，见身旁有被雷电劈断的树株松柏，便用以搭桥，并列三五根树干后，尺余宽的小桥铺成，于是过溪便无惊无险，如履平地了。由于一路顺风，时间充裕，他赶在日出之前登上西峰，一幅茶尔山日出的水彩写生转眼间就完成了。待朝阳驱散山间雾霭之后，他欣欣然哼着小调，蹦蹦跳跳地沿原路下了西峰。当他来到距小溪十来步远处，不由得笑了。他笑他太胆小了，眼前的小溪太微不足道了，他宽不过一大步，一抬腿就能过去。可他今天清晨居然还在溪上架起桥来，真是多此一举。然而待他走到他架设的小桥旁，正要抬腿走回去，却怎么也笑不出来了。他怔住了，他倒吸了一口冷气，乖乖，这腿下边哪是什么小溪，这里原来是茶尔山东西两峰之间的一线天呐。他不由得倒退了一步又一步，被他惊慌的双脚碰滚下去的石头。过了几分钟之后，坠落谷底的响声才传上来，他不由得又倒退了一步又一步。他呆呆地看着小溪上平铺着的树干，看着树干上面他今天早晨大步走过时的脚印。然而此时他不仅未能从这座桥上走回去，而且连在这儿多站一会儿、多看一会儿的勇气也没有了，因为他的双腿在不由自主地颤抖。与朋友们共勉，感谢你们的陪伴。